我们一起来玩萝卜蹲的游戏吧。我先来。绿萝卜蹲，绿萝卜蹲，绿萝卜蹲完红萝卜蹲，红萝卜蹲，红萝卜蹲，红萝卜蹲完黄萝卜蹲，黄萝卜蹲，黄萝卜蹲，黄萝卜蹲完蓝萝卜蹲，蓝萝卜蹲。小朋友们，这些小动物是不是很可爱呀？和我一起来做吧。准备好各种颜色的彩纸、纸盘、彩笔、胶棒和儿童剪刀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画一个圆，可以找一个和盘子差不多。好了，用儿童剪刀把它们剪下来，粘在盘子上吧。小朋友们，是不是已经看出青蛙的样貌了呢？下面我们来做青蛙的四肢。先画2只前脚，接着画2只后脚。把它们剪下来，粘在盘子上。哇，一只可爱的小青蛙就做好了。最后，我们来给青蛙画上皇冠，变成青蛙王子。再来给它加2个小星星，当做脸颊。一只超可爱的盘子青蛙完成了。小朋友们，我们还可以用盘子做各种各样的小动物哦。下面来做一只长颈鹿吧。后画2个圆圆的眼睛。哇！
长颈鹿的脚、尾巴和小耳朵。画好之后，用儿童剪刀把它们剪下来，然后一个一个地贴在盘子上。长颈鹿快要完成了，最后用画笔画上2根眉毛。哇！快让小动物们一起来做游戏吧。动物园里有什么？青蛙、兔子、老虎、狮子、兔子。说过了，刚才说过了，再来。动物园里有什么？兔子。刚说完兔子说过了，你又说。再来一次，我一定不会再说了。动物园里有什么？考拉、熊猫、河马、猪。太慢了！而且动物园里没有猪。See you next time.